买 GH6的前手把小配置不注意，很容易踩坑。比如说像这个460潍柴的，一般都是配的法斯特的12档变速箱，然后西柴的是配解放自己的12档，对吧？一般是这样搭配的。但是我后面这台车又不一样了，它是460潍柴，然后配的解放自己的手动12档变速箱。如果说没有人跟你讲，你就默认按这个规则去买的话，可能买回去发现，哎，这个不对啊，换挡手感跟法斯特完全不一样。这个解放12档没开习惯的，可能觉得这个档很难挂，但是像我们这种开解放开多了，开习惯之后就觉得这个档位其实开起来也挺舒服的。根据我的经验啊，这个变速箱很适合练习不踩离合器换挡，因为它的手感呢很清晰。反正我练了一下，没多久就能上手了。现在高速档可以做到不踩离合器换挡了。既然已经在车里，就简单看一下车里面的状态吧。反正干干净净，比较清爽，也没有改什么东西，就包了一个座椅套，包了一下这个卧铺。再看上面，就装了一个驻车空调，其他东西也没有什么了。这车就主驾驶这个小镜片裂了，但是解放的优势就出来了，就是配件真的是特别便宜。这个小镜片，如果你买不带加热的，13块钱一片，带加热的26块钱一片。底盘配置就简单看一下，潍柴发动机10.5升排量，460马力，全车的轮胎我觉得都不错。你看前轮的花纹有这么深，中间第二桥花纹也深，然后前桥后桥都是免维护的，这个是50万公里换油。发电机也在这个地方，水箱它装了一个水泵。2个水泵啊，这2个水泵是有什么作用呢？这车后面8条轮胎比前面4条轮胎还新，8条都是朝阳轮胎。你们看这个花纹，这个就是刚换上去没有多久的轮胎了。这车12条轮胎那么新，驻车空调发电机又齐全，难道就没有什么缺点吗？如果你硬要说的话，这个货箱篮板可能算一个吧，它是80公分的篮板，高度呢会稍微高一点点，因为一般都是60嘛。有些人能接受，有些人呢接受不了。反正如果能接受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车性价比还是蛮高的。这个货箱的门锁你们都看到了，它是那种弹簧扣的，有些人就喜欢这种弹簧扣，他觉得这个开关呢简单一点，不会说像那种容易卡住。但是有人又不喜欢，觉得这个东西呢没有那种简单粗暴，不容易坏。OK， 反正就这样吧。GH6天天拍呢，早就拍腻了。这个车比较特殊的一点就是说，这是潍柴版本的460马力的潍柴，车子呢是21年的，到现在呢刚好3年半。反正也属于二手车比较性价比高的一个年份吧，因为20年、21年的车性价比我觉得都是可以的。23年、24年可能总价太高，很多人接受不了。反正大家如果对这个GH6有兴趣的话，直接私信我就可以了。